别闹了，人家明天还要结婚呢。你穿什么样的衣服，我都试过，唯独婚纱没有。哎呀，别闹了，我肚子里可还有你儿子呢。以后就要顾寒川养我的儿子吧。喂，爸，我今天结婚。结婚？寒川，你要去哪儿？爸，我不想再被您安排了。工作、婚姻，我每走一步都要听您的，您别再干涉我了。我要自己出去创业娶妻，过我自己的生活。董事长，恭喜啊！哎，寒川这个妻子之前我也没有见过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个良配。哎，算了，只要他们两个人把日子过得好就行。毕竟寒川是我唯一的儿子。哎，你去把贺礼准备一下，该有的礼数我少不了他的。好。恭喜恭喜啊！恭喜，恭喜啊！金婚快乐啊！老婆，开门啊！老婆，开门，我接你来了。丽娜，你说寒川他给了我20几万彩礼，平时对我也挺好的，但是我听说很多男人结婚之后都会变的，你说寒川会不会也变啊？才20万就给这么点儿啊！琳琳，你听我说，男人婚前婚后就是2副面孔，趁着还没结婚，我再帮你多要点，你一定要听我的啊！太好了，这蠢货最适合当出头鸟了。丽娜，那就都拜托你了，你可是我最好的闺蜜。老婆，开门啊！快开门！开门！快开门啊！老婆，开门啊！开门啊！开！老婆，就给这么点钱，琳琳，你放心，一会儿就看我的吧。哎，老婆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老婆，是哪儿不满意吗？顾寒川，你就给这么点钱呀？我那些朋友结婚的时候可没你这么抠搜。哦，嗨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我没弄明白。这样，你说差多少我都补给你。这钱就算了吧，你再给琳琳30万彩礼。30万？之前不是说好28万彩礼，我已经给齐了。你们在开玩笑吧？你看我像是在开玩笑吗？哎呀，兄弟，这也确实是这样。你给的这个彩礼，它确实不多。我呢，打算娶丽娜，都准备了58万8了，是不是啊？琳琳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寒川，你不会是不愿意吧？那你之前说会对我好，都是骗我的。当然不是，琳琳，就是突然加这30万，实在是有点太多了。多什么多呀，30万而已。琳琳可是我们学校出了名的大美女，跟你在一起1年，不知道都付出了什么呢？多加点彩礼很正常吧？我一直都很尊重琳琳，在结婚之前，我绝对不会做出格的事情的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婚你还想不想结了？今天我先把琳琳接走，剩下的钱我回头补齐，行吗？哎，兄弟，你这是想先上车再补票？这怎么行呢？迟到的礼数还叫礼数吗？你见过谁家先结婚后给彩礼的？今天这30万不给全，你就别想带走琳琳。琳琳，寒川，要不你想想办法吧，毕竟这钱少了也挺没面子的。
我这出去多丢人啊！听到没啊？还不赶紧弄钱去！我那些朋友除了几十万的彩礼，还给2根金条呢。没见过谁像你这么抠抠搜搜、磨磨唧唧。这玲玲要是跟你过去啊，以后还怎么抬得起头？我，哎呀，兄弟，我身边的朋友啊都这样。琳娜说的不过分。我还要补30万呢。琳琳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帮你要回来。丽娜，你是我最好的闺蜜，那都交给你了。琳琳，你也知道，我刚出来创业，公司才有点起色。为了凑够彩礼，我每天加班10几个小时。可是你们突然狮子大张口，这把我卖了，我也给不出来啊！哎，兄弟，结婚嘛，这个钱就应该拿。你要是没钱，今天这个婚就不结了。我脱离父亲的掌控，走到今天，不能再回头找他。虎哥，哎，你去帮我把卡里的钱都取出来吧。哎，行，放心，交给我啊，兄弟。琳琳，你再等等，虎哥去取钱了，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取什么钱？怎么回事？阿姨，你等会儿就知道了。辛苦了，虎哥。韩川，这钱是不是不够啊？怎么就这么点钱？说好的30万呢？什么30万？28万的彩礼，韩川不是已经给过了吗？阿姨，28万怎么能够呢？我今天要帮琳琳把她该要的都要回来。你这是胡闹！妈，你别管了。韩川，这怎么才6万块钱啊？这6万块钱是我卡里所有的钱了，是我之前攒的，你先拿着。剩下那30万，你让我现在凑，我实在凑不出来。琳琳，顾寒川真的没钱了吗？他在县城的天盛集团上班，1个月工资1万多块钱呢，每个月都给我3000块钱，还给我买礼物，应该还有一些钱。琳琳，婚礼上的烟酒布置、婚庆客房，这些都需要花钱，我现在真的没有钱了。你先跟我去酒店，客人都在那儿等着呢。剩下的钱我回头。哎呀，回什么头呀！琳琳，你听我说，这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顾寒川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等琳琳过门了，这钱肯定补不了了。宋丽娜，我回头给你包个大红包行吗？今天先让琳琳跟我走，客人还在酒店等着呢。哎，韩川，你别来这套啊！丽娜也是为了玲玲好，你真以为我们稀罕你的大红包啊？今天无论如何，你都得把这钱给玲玲补上。顾寒川，你就让我这么难堪吗？琳琳，我从来没想让你难堪过，可是我现在真的没有钱了。琳琳，你今天坚决不能跟他走，你不把这钱补齐了，就休想带琳琳离开。琳琳，你知道我跟家里闹掰了，现在全靠我自己挣钱，我现在实在是没有钱了。行了，你别在这道德绑架了。你跟你家里闹矛盾，那是你的问题，跟我们玲玲有什么关系啊？彩礼30万，今天你必须全拿出来，少1分都不行。你什么你啊？你有这时间，还不如想想办法怎么弄钱。兄弟啊，你说你今天结婚，你家都没来人，已经很不给女方面子，之后再取这个钱，我一看我都觉得没面了。韩川，你要不还是再想想办法吧。琳琳，我现在公司刚走上正轨，钱肯定越赚越多，以后咱们的日子会越过越好的。你今天就先跟我走吧。你的公司迟早是我的。要不是何五虎那工作风险太高，你这公司看起来挺能赚钱的，我还不想嫁给你。你少在那画大饼了，就你那个破公司，能赚几个钱啊？今天的彩礼钱必须全部补齐了，想把琳琳糊弄回家，没门儿！我从来没想过糊弄琳琳，我一直竭尽所能给她最好。哎呦呦，竭尽所能给琳琳最好，那你怎么不把这彩礼补齐呢？韩川，不是我说你了，又想结婚又不想拿钱，这世上没有这么好的事儿。可是我现在所有的钱都拿出来了，30万我实在是凑不出来了。怎么没有办法呀？你没有信用卡吗？网上那么多途径，实在不行去借吧。
你让我去贷款结婚？你太过分了，怎么能出这种主意？阿姨，怎么是我过分呢？我都是为了琳琳好呀。结婚现场临时加彩礼，你还好意思说对琳琳好？妈，你少说两句，这是我们年轻人自己的事情。结婚是你们2个人过日子，不是你这样无底线的去索取。我都是怎么教你的？哎呀，您先上车，等会儿到婚礼现场，让琳琳给您敬茶，这儿交给我丽娜就行了。我们家琳琳没有你这样的朋友。阿姨，你这可就是冤枉我们的呀！你作为琳琳的母亲，我想帮琳琳多挣点钱，人家城里人都几十万的彩礼，你作为一个母亲是见不得自己的女儿过得好吗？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呢？走，哎，琳琳，姐妹情大过天，我不会让你受欺负的。你妈，别生气，这钱我去借。哎，兄弟，这事我行啊，忘了我干啥的了？真的？那太感谢你了。真的，我这儿免征信，无抵押，速度还快，就是利息高点。走。琳琳，你这彩礼要的太少了。侯虎跟我说，城里人现在都出100万彩礼呢。宋丽娜还是挺有用的，帮我把顾寒川手里的钱都掏出来。可惜她还不知道我怀的是她男朋友的孩子。30万，这下够了吧？钱是凑够了，不过这钱要我们一起还吗？哎，这可不行啊！这钱是因为你没有彩礼自己借的，可跟琳琳没有关系啊。那个，按照法律上来说，婚后的是夫妻共同的债务，但是又有一个婚前协议，就不用琳琳还了。啊，那你就写一个婚前协议呗，上面就阐述这个钱是你借的，跟琳琳没有关系。你够了！今天是我和琳琳结婚。你嚷嚷什么呀？比谁嗓门大呀？我是琳琳最好的朋友。哎，再说了，这钱你都借了，还差这一步吗？顾寒川，做男人要有担当嘛。这个钱本来就是你应该在婚前准备好的，你怎么能让琳琳一块还呢？都给我闭嘴！琳琳，寒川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怎么就这么不知足呀？妈，我就是要寒川一个态度。行，这协议我签。琳琳，这个协议我可以写，但今天发生的事情不要告诉我爸。今天闹成这样，他知道了会不高兴的。我把我们之间的关系已经跟他说了，而且他已经同意了。既然你爸都同意了，那你今天结婚，你爸怎么不来呢？琳琳，顾寒川的爸爸是什么人呢？我没见过本人，就见过照片，穿着挺普通的。啊，那就是普通人呀，没什么了不起，派头还挺大的。结个婚还要经过他的同意。哎，顾寒川，我可把丑话说在前头，就算你跟你爸闹翻了，可你爸今天既然要来，那长辈的礼数可一点都不能少，否则别怪我不给你爸好脸。你们几个留在外面。是。啊，爸。哼哟，你就是顾寒川他爸爸，正好让你儿子把协议写了，不想写也行，那就给琳琳打个欠条，就写顾家欠琳琳30万。宋丽娜，钱我已经借了，你还让我打欠条？不是顾寒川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凶丽娜干嘛？哼，琳琳，你看他，我一帮你说话他就凶我，他眼里分明没有你。琳琳，你别听他胡说。顾寒川，你说丽娜胡说，她可是一直为你俩着想的，而你一直在针对她。顾寒川，
丽娜是我最好的闺蜜，你不尊重她，就是不尊重我。儿子，你这个婚结的真是一地鸡毛啊！传出去我都得被人笑话。爸，琳琳她不是这种人，她是被别人挑唆了。顾寒川，你怎么能说丽娜挑唆呢？啊，明明是你自己没有钱。哎，你别忘了，你那些钱是我给你弄来的。琳琳，你看看她，遇到事就会逃避，她就是不想给你掏钱，还没结婚就这样，等结婚更不给你花钱了。寒川，是这样的吗？我没有。没有就赶紧把欠条打了吧。让我儿子打欠条，你们还没有这个资格。哎，亲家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琳琳这些朋友都太荒唐了。琳琳，韩川对你的好，我都看在眼里，你快跟他走吧，宾客都在那儿等着呢。阿姨，你自己身为女人，怎么能替男人说话呢？阿姨啊，这客人等着的事儿是顾寒川的问题，这跟琳琳没关系啊。妈，你少说两句，这是我们年轻人自己的事。儿子，这就是你要娶的真爱吗？叔叔，你是哪个年代的人呀？真爱是要谈钱的哦，感情是要靠面包的。你都一大把年纪了，别那么天真好不好？哎呀，叔叔，有这个功夫，赶紧让您儿子把这个欠条给打了啊！哎，他们现在逼着我们打欠条，宋林，你就这么看着是吗？这顾寒川他爸看起来也没什么厉害的。寒川，从一开始我就说了，我要的只是你的一个态度。态度？这个协议我签不了，欠条我也打不了。不写，那你就别想带走琳琳。跟琳琳在一起之前，话说的有多好听，到现在结婚要掏钱了，磨磨唧唧的，至于吗你？宋丽娜，今天是我跟琳琳结婚，关你一个外人什么事儿？宋林，你要的我尽我所能我都给你，车子房子我都加了你的名字，你要3斤我给你5斤，临时加彩礼。好，我掏空积蓄，就算是贷款我也给你借来了。可是你现在看着他们逼着我和我爸打欠条。哎，顾寒川，你说这话就有点过分了啊！这车子这房子哪一个不是男人该有的啊？你看看谁家娶媳妇不得准备这些东西？就是呀，你少在这道德绑架了，换个人也能做，还能做得比你好。换个人，好啊，那你就换个人结，这个婚老子不结了。寒川要是跑了，谁来替我们养孩子？这公司可到不了手，我得拦住他。丽娜她不就说了你几句，至于吗？你到底还爱不爱我？我爱不爱你？你怎么好意思说出这句话？我被宋丽娜和何虎刁难的时候，你在干什么？寒川，我不许你这么说丽娜，她是为了我好，是你一直不肯给我多花钱。好啊，那你俩过一辈子吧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算什么东西，还敢翻脸？拿开你的脏手！哎，你敢推我？琳琳，你看看他，还没结婚就敢对我动手，要是跟你结婚了，指不定要对你家暴呢。顾寒川，我他妈拿你当兄弟，你打我女人！顾寒川，你居然打女人！你们管这叫打女人？你这不是打女人是什么？都差点把她推倒了。好，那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打女人！去！你敢打我，我要弄死你！敢动我儿子，你找死！你们两个联合起来欺负我！你们看呐，你还好没嫁过去，等嫁过去要把他们打死了！顾寒川，你们父子俩太过分了吧！顾寒川，你们父子俩居然是这种人，我真是瞎了眼了。你瞎了眼？老子才是瞎了眼才会看上你这种人！临时加彩礼，又逼着我们打欠条，哼！亏我还以为你像之前一样不为金钱所动，没想到你和他们一样爱慕虚荣。打个欠条怎么了？啊！我问你，琳琳不想跟你一块还钱，就是爱慕虚荣吗？好啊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打的什么如意算盘，
不写协议也不打欠条，就是逼着我们琳琳跟他一起还债。就你们家这破条件，能娶到我们琳琳是祖坟冒青烟了。啊！还给我们甩脸子，还想一走了之。我告诉你们，没门儿！苏丽娜，你闹够了没？是我们家嫁女，又不是你嫁女。彩礼是我们之前都商量好的，我从来没有过说加彩礼，还轮不到你这个外人在这儿插嘴。妈，你别说了，丽娜是为了维护我的权益。琳琳，你怎么变成这样子？你刚刚说我们家的条件怎么了？你们家彩礼都给不起，说你们怎么了？像我们玲玲这种级别的大美女，就算彩礼100万也不为过。顾寒川也就给了20万彩礼，虽说那个小破房写了我们玲玲的名字，但还有贷款呢。你们就是占便宜。我可是听说了，天盛集团的主管，人家娶个媳妇儿，那彩礼都是100万。我们只不过是让顾寒川多加个30万，这怎么了？过分吗？寒川他一个人创业，公司才有一点起色，20万的彩礼说给就给，房子还有琳琳的名字，不知道你们哪里不知足了。我看你们是嫉妒琳琳嫁得好，想把她的婚事搅黄了。阿姨，我虽然说没有跟顾寒川一样去创业，可我混的照样是风生水起啊！我跟丽娜过的也不比他们差呀，我怎么就嫉妒呢？就是啊，阿姨，你怎么能血口喷人呢？我男朋友可比他厉害多了，他就开了个小破公司，指不定哪天就倒闭了，我们追琳琳做后路呀。丽娜，我相信你一定是为了我好。我还没见过这么没有用的公公。你说我没用？说的就是你，怎么了？今天你儿子娶媳妇儿，见面礼、改口费、车子、房子，你准备了吗？啊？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准备？准备？你能准备个什么呀？我估计顾寒川就是因为你太穷了，才跟你闹掰了吧？不然你这一身假名牌，看起来也不像有钱人啊，是吧？我穿的是一身假名牌，难道不是吗？就您这一身高奢定制，我只是在这个天盛集团的主管身上见到过类似的。你知道正版的要多少钱吗？我还真不知道值多少钱，因为我买东西从来不看价格。哎，得了吧，我告诉你，就你这身正版的，少则也得几百万呢，你穿得起吗你？我还不至于沦落到穿一身假货的地步吧？笑死！你吹牛不打草稿，你要是真有钱的话，顾寒川又怎么会在外面自己创业呢？为了琳琳打工10几个小时啊！豪门富二代为真爱与家族决裂，这演的是哪一出啊？天底下哪有这么傻的人？你说你是不是短剧看多了，脑子瓦特了呀？宋丽娜，别逼我要删你啊！我就要说，怎么着？我还要说，你今天签也得签，不签也得签，不然我们琳琳的面子往哪儿搁？是不是？这个婚姻继不继续是由我们来选择。告诉你，这个欠条不打，谁也别想走。本来我们走了，今天的事儿就当没发生过。不过你们穷追不舍，似乎不给你们一个交代，就没有善罢甘休了。你说我们家条件不好，给不了儿媳妇什么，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，我到底准备了什么。真能装。拿着这几个破箱子装模作样，打开了可就丢人现眼了。寒川，我实在是搞不明白，明明写张欠条就能解决的事情，你非要把事情弄得这么复杂。哎，会不会真有好东西啊？我倒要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。
我的天啊，这么多！这一箱得多少钱啊？这至少也得200-300万吧。这一箱300万，是我准备给我未来儿媳妇的见面礼。300万，都是给我的。这些都打开吧。这一箱是我给我未来儿媳妇准备的18斤、9根3公斤的金条，9件顶奢玉质金饰品。这些黄金首饰也都是给我的。这些是国内外顶尖的别墅，总共9套，售价8000万，并且每套都配售2辆顶级超跑，是我给我的儿媳妇和儿子用来度蜜月使用的。钱怎么没看出来？原来宋林也是一个爱慕虚荣的，亏我还以为他和我在一起不图我的钱，没想到便是见了这些东西就两眼放光。这是我给我未来儿媳妇准备的改口费，699万元现金支票。但凡你们今天不是这么过分的话，这些都是你的。这么多钱，看来韩川以前以普通人身份在外创业，是为了考验琳琳。唉，可惜呀，他们林氏家财力没能经过考验。那能是谁？还不是琳琳这个闺蜜，没事找事儿，不然这些东西早就是琳琳的了。琳琳，富二代，你居然真的是富二代！这些现金、豪车、别墅，还有黄金，本来都应该是给我的。怎么，现在知道后悔了？可是刚才你没有替韩川说过一句话，你那点小心思，真以为别人看不出来吗？但凡你阻止一下你的闺蜜和你闺蜜的男朋友替韩川说一句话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的。可是你什么也没有说，任由他们欺负我的儿子。琳琳，我不是宋丽娜，都怪你，不然这些现在就是我的了。琳琳，别听他乱说。这些会不会是假的呀？肯定有问题，如果这样那么有钱，怎么可能去创业？而且他还没日没夜的加班给你攒彩礼，他怎么可能是富二代啊？对，你说的有道理，谁会放着衣食无忧的生活不过，来过苦日子？这说明他们有大问题。你干嘛你欺负弱女子！你抢我的房产证，你还有理了？我还真以为是什么大人物。琳琳，咱们都被他给骗了，这房产证是假的。你说我的证是假的？没错，证肯定是假的。你看，这上面都是英文。你见过这样的房产证吗？那这个房产证是假的，那房子、别墅、黄金也都是假的。一个是假的，那肯定全都是假的呀。宋丽娜，你给我闭嘴！我告诉你们，我男朋友是专业的，他见过多少好东西了。虎子，你帮咱看看到底真的假的。哼，亲爱的，你可要好好看看，别把假的看成真的。我就是个放贷的，见的也没那么多啊，平时吹的牛他真信了。不过这顾寒川要真是富二代，还会持有创业，这几箱东西肯定没多少真的，说不定连一个真的都没有。哎呀，我可是做了不少这个生意啊，我敢打包票说这东西就是个假的。哎呀，你们弄一个假的，上面整点洋文，以为整的高档是不是啊？我告诉你，别想蒙混过关啊，知道不？你以为骗鬼呢？你在这儿糊弄鬼呢，在这儿。我就知道这顾寒川不可能是什么富二代，差点就信了他们的把戏。还是虎哥见识多，一眼就看出来这个东西是假的。这两个父子居然敢拿假证来骗我们，造假的房产证，你们胆子可是真大呀！啊，就等着警察来抓你们。
拿假证来糊弄人，你糊弄人也就算了，还被我们当场给识破了。要是普通人啊，可能都尴尬的没法形容了。但是你们父子俩，脸皮怎么这么厚啊？还在装模作样呢？这是一套国外的顶级豪宅，价值2个亿。你们不懂价格，我不计较。你撕了我的房产证，想好怎么赔了吗？还在这装模作样的？你们父子俩是演豪门父子，演爽了？报警吧，就说有人当街抢劫。好，玲玲，你看，这就是你的豪门公公，还在这吓唬人呢。他敢报警吗？他今天雇了这么多演员，拿着这些假钞招摇过市，等警察来了，我看是先治谁的罪。等警察来了，我看先治谁的罪。韩川，你之前答应过我不会骗我的，那今天发生的事情，你是不是应该给我一个解释？宋林，我今天才看清楚你是什么样的人。你和宋丽娜一样，都是猪脑子。我懒得和你多费口舌，不想跟你解释。我看你是解释不清吧？啊！得亏我发现的早，就你这样的男人，玲玲要是嫁过去就被你害惨了。带着一堆假钞假金子，够你们俩坐10几年的大牢了，还好意思说自己是什么豪门富二代？我看就是你们父子俩联合起来演的这场戏，想把玲玲骗回去。是，你说的是，你高兴就行。那这房产证你撕了吧？你想好一会儿赔的时候怎么哭了吗？玲玲，你看到了吧？他承认了。哎呀，顾寒川，你不能因为想结婚说少出点钱就骗人吧？顾寒川，原来你做了这么多事情，就是为了让我低价嫁给你。宋林，你怎么好意思说出这句话？低价嫁给我？你拿你自己当商品吗？你当你自己是商品吗？你喊什么呀？事到如今了，你还在这装？还好玲玲有我这个好闺蜜，要不然玲玲今天就真的被你骗走了。赶紧把这些假货拿着啊，别在这丢人了。哼！顾寒川，把你爸的假货拿好。真是井底之蛙，这可是国外的顶级别墅，在国内只有我们天盛集团有资格拥有。你就等着赔到倾家荡产吧。天盛集团是那个新闻上说坐拥数百亿的天盛集团？什么百亿？今年的天盛集团市值已经上万亿了，是全国排名前3的顶级财团。啊，听他们的意思，我兄弟是天盛集团的人。顾寒川，你真的是天盛集团的？是，我就是天盛集团唯一继承人，我爸就是天盛集团总裁。宋林，我本想等到婚礼结束之后再跟你解释，之前一直没跟你说，是因为我跟我父亲之间确实存在矛盾，还有就是我们之间身份悬殊，我不想给你压力，所以一直瞒着你。现在看来，还好之前没有提前给你解释，不然我真娶了你这个没有脑子的女人。不，绝对不可能，哪有富二代会离家出走，吃那么多苦，自己创业开公司呢？天底下哪有这么傻的人？他们肯定还是在演戏。丽娜，我觉得他们说的一定是假的。顾寒川，不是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死鸭子嘴呀？啊！你早点把欠条写了，不就完了吗？你还在这装上了？这肯定不是真的。他跟他爸刚才联合起来用假货骗我们，现在还冒充天盛集团的高层。哦呦，是，我又是冒充的了。宋丽娜，你别得意的太早，一会儿有你哭的时候。我哭？哼！顾寒川，你看看这些宾客，你如果真的是天盛集团的唯一继承人，那你的婚礼怎么就只有玲玲的亲朋好友啊？你们集团的人呢？寒川，如果你真的是天盛集团的，那今天我们大婚怎么一个人都没有来？我再也不会上你的当了。就是啊，顾寒川，你要真是豪门，那你的亲朋呢？好友呢？怎么一个都没来？难不成是绝了呀？这娘们说话可真难听，再怎么着也不能诅咒人家家里人吧？就是，这谁能忍呢？宋丽娜，你说什么呢？顾寒川，够了！我知道你现在还在创业阶段，家庭也很普通，你为了我们大婚充面子，用了这些假货来假装有钱人，被大家揭穿了，
丢不丢人呢？撑场面，装有钱人，我还没沦落到这个份上呢。宋林，你和你的好闺蜜不识货，把真的硬说成假的，一会儿警察来了，谁丢人还不知道呢。不是你说谁他妈不识货呢？不用警察，我现在就帮你把这些假货处理了。儿子，不用跟这2条狗多费口舌，让他们再多叫一会儿。现在叫的有多欢，待会儿哭的就有多惨。我倒要看看是谁哭得更惨，又是假钞又是骗婚的，现在还冒充天盛集团的高层，真是开了眼了。做了这么个事儿，现在还能大言不惭的让我哭？让我哭是吧？我现在就让你们哭！假钞、假房产证、假车钥匙、假黄金，让你骗琳琳，让你骗琳琳！琳琳，给一块撕。宋林，看在咱们前几年的感情的份上，我劝你别跟他一起发疯，要不然你下半辈子就在牢里过吧。在这威胁谁呢你？琳琳，你别听他的，他哪有什么下半辈子？琳琳，你不能撕，别听他的。妈，丽娜跟我是这么多年的闺蜜了，她这么做是为了帮我出气，她在帮我。看你还敢不敢忽悠琳琳？多要点彩礼而已，没想到扯出来这么多事。这些东西是假的，但顾寒川那公司总是真的吧？等我和虎哥的孩子出生，这公司就是我们的了。前提是这婚礼还得继续才行。顾寒川，从一开始我就说了，你的那些钱我根本就不稀罕，我重新要彩礼，只是要你的一个态度而已。就是，我们琳琳自始至终对你都是一片真心，可结果呢？换来的就是你的欺骗。寒川，这样吧，你好好的给我们道个歉，然后把婚前协议签了，我们呀就既往不咎了，这样我们2个就可以继续结婚了。哎呀，是啊，寒川，只要你按照我们说的做，道个歉，今天这事就原谅你。你笑什么呀？你哑巴了？琳琳问你话呢。还想结婚啊？2位被告，你说什么？被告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被告？字面意思，被告就是我要告你们。哎，你凭什么告我们？凭这一地病西邪！你爸弄的这些假货是你爸的犯罪，要告也是我们告你们。顾寒川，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你居然说什么？说我是被告？顾寒川，你太让我寒心了。你心寒？你还有心啊？到现在了，你都没有看清楚形势。看来宋丽娜今天在这挑拨离间，也少不了你推波助澜的功劳吧？你骂谁呢？谁搭话我就骂谁。顾寒川，你不要再骂丽娜了，我都说了，只要你道个歉，把协议签了，我就可以原谅你了。原谅我？宋林，我不需要你的原谅。还有，你有想过，如果今天这些东西是真的，你会承担什么后果吗？不可能，这就是假的，我男朋友亲自验证过。顾寒川，你现在还在这装模作样。没错，我看过的东西就没有出过问题。行吧，这婚我不结了。宋林，你把我给你的东西都还给我。还什么？彩礼吗？琳琳好歹跟你在一起3年，3年的青春得值多少钱啊？一天1000块，一年就是36万5呢。琳琳是方圆几里的大美女，一天3000都值了。哼，宋林，你好好听听，你的好闺蜜把你当成什么了？顾寒川，是你自己先提出来的要求，太过分了。你一个大男人，结婚的时候连钱都拿不出来啊！现在呢，反而还想把钱要回去，你要不要脸啊你？顾寒川，我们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是怎么说的？
琳琳，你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赶紧跟他们回去吧，别再胡闹了。阿姨，你到底是站在哪一边的呀？我们都在帮琳琳争取权益，琳琳，你说是不是啊？是啊，妈，顾寒川要让我把所有的彩礼还回去，丽娜她是在帮我。是在帮你从一个豪门太太变成一件廉价的商品。你说谁是商品了？1天3000不是吗？你说话别太过分啊！1天3000怎么了？像你们这种人，3000的东西都买不起。我告诉你，顾寒川，28万的彩礼，还有那套房，你们一个都别想拿回去，这些都要给琳琳作为补偿。看起来顾寒川是真不想结，如果今天真不结了，他公司就拿不到手了。还有琳琳肚子里这个孩子，再上哪儿找个这么可靠的冤大头？寒川，我们在一起3年了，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结果被你和你爸把婚礼闹成了这个样子。我也没有要你们一个说法，已经够宽宏大量了。现在这么多宾客都在场呢，要是婚事不办的话，多没有面子啊！宋林，今天不是我和我爸要跟你们闹，是你和宋丽娜处处刁难我们。我告诉你，今天这婚我不结了，现在就散伙。不行，不行！啊，哥，这大喜的日子，这怎么能散伙啊？表哥，辛苦你跑一趟了，今天这婚不结了。你不能不结啊！我呀，给你带了份新婚礼物，我保准你看了之后天大的惊喜。什么惊喜？啊！怎么样，是不是天大的惊喜？听我说，你呀，赶紧把新娘子接走，这酒店客人都等着呢。啊！怀孕6周，宋林，你应不应该给我个合理的解释？这 B 超单怎么会在这里？这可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？我得赶紧想想办法。啊，不是，这有什么好解释的呀？琳琳跟你在一起3年，怀的你的孩子，你不会是不想认吧？不过欠条必须给打，要不然琳琳去医院把孩子打了，损失的可是你们顾家呢。谁的损失还不一定呢。顾寒川，你可不能不认账啊！这孩子肯定是你的，赶紧把婚结了，这事没事了。宋林，你敢当着大家的面说你肚子里的孩子是我的吗？顾寒川，你还算不算男人啊？自己做过的事情不敢承认。我们琳琳怀的不是你的孩子，还能是谁的呀？琳琳，怎么回事？你什么时候怀的孕？琳琳，你别怕，顾寒川干的这个事儿，他就得负责。琳琳，别害怕，他不敢承认，就是个没有担当的。实在不行，咱们去医院把孩子打了。哎，不行，不能打！对呀，不能打呀！这弟妹身体情况特殊，这要是打了，以后就怀不了孕了。什么？听到没有啊？琳琳这个孩子不能打啊！你赶紧跟琳琳结婚，把琳琳带回去休息。寒川，这孩子到底是谁的？我跟宋林在一起3年，我知道他没有安全感，我一直尊重他。突破安全线的事我一件都没有做过。肚子里的孩子该谁负责？应该问他的亲生父亲吧。你这个女人，竟敢给我的儿子戴绿帽子！你有证据吗？就诬陷琳琳，分明就是你儿子不想负责。这孩子必须得是顾寒川的。寒川，我跟你在一起了3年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当然是你的，你怎么可以怀疑我呢？哼，宋林，B 超都摆在这儿了，你还敢骗我？顾寒川，这琳琳都说孩子是你的了，你就别在这耍无赖了啊！虎哥，
你不是宋丽娜的男朋友吗？你怎么对宋林比我这个正牌男友还上心呢？废话，他是我男朋友，肯定要关心我最好的闺蜜啊！宋丽娜，你还真是被人当枪使而不自知啊！你什么意思啊？有话就直说，别拐弯抹角。你别在这挑拨离间啊！我跟琳琳，我俩是纯友谊，我俩清白的。顾寒川，他不会是发现了什么吧？这事绝对不能败露。寒川，你不能因为你自己不想结婚就污蔑我呀！这个孩子你必须负责。负责？我顾家还没有给别人养儿子的时候。来人，把这3个人给我控制起来，谁也不许离开。来人，把这3个人给我控制起来，谁也不许离开。你们想干嘛？绑架啊！我要报警。不用麻烦了。刚刚已经喊过人了，我喊的人一会儿就到。顾寒川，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一定要一点情分都不留吗？情分？你跟我之间还有半点情分可言吗？现在才刚开始，宋丽娜摔坏的房产证、撕毁的现金，还有刚刚何五虎提到帮我借的钱，实际上也是高利贷嘛。这些我喊的人都会一一找你们清算。不是什么高利贷啊！我那是看你拿不出彩礼钱，我好心帮你借的，正常借款。合同在包里，交给我喊的人，何五虎名下账目全部冻结。是。顾寒川这么笃定，警察会帮他吗？难道那些钱都是真的？他真的是天盛集团的继承人？那我们刚刚做的那些事，破坏的东西……寒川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那些彩礼、房子，我都不要了，都是你的了。你就不要报警了，好不好？我肚子里还有个孩子呢。是我的孩子，我当然会负责。你肚子里的孩子，得去找他的亲生父亲吗？你别血口喷人啊！我们2个是清白的，还有我那个是正常借款，不是什么高利贷。是不是正常借款，自会由我喊的人来辨别。你让我签的合同上明明白白的写着，原本我以为你是真的好心帮我借钱，现在看来是帮你肚子里的孩子铺路吧？现在看来是想给肚子里的孩子铺路吧？什么孩子？铺什么路啊？你还没明白吗？宋林和你男朋友偷情怀孕，想借着我婚礼上多捞笔钱，借你出来当枪使。好啊，你们2个把我当猴耍。我在你的婚礼上为你出头，你倒好，跟我男朋友搞在一起，你要不要脸啊？你个死渣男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丽娜，是顾寒川，是他自己不想负这个责任，他在故意挑拨我们的关系的。丽娜，我不需要编造谎言，你们的反应已经说明了一切。如果需要查证的话，可以等我喊的人来了之后，调取他们2个人的通话记录和转账流水。这是合同和一些材料，请检查是否有违法的借款迹象。怎么办？警察来了，咱俩的流水和通话记录要被查出去，完蛋了。慌什么？又没有什么实质性的证据，都是些聊天记录，做不了证。查，给我查，查他们2个通话记录，还有转账流水，我都要看看你们2个是不是清白的。宋丽娜，你疯了！我们可是最好的闺蜜，你现在居然相信一个外人的话。外人？我现在才是外人吧？宋林，你肚子里的孩子，该不会是何五虎的吧？宋林，你肚子里的孩子，该不会是何五虎的吧？当然不是了，我跟顾寒川在一起了3年，这个孩子是他的。对，别听顾寒川在这挑唆，我们俩真清白的。不用着急，我喊的人已经在调取证据了，谁在撒谎，一目了然。顾先生，根据我们的调查发现，何五虎与宋林近1年通话异常密切，深夜通话较多，转账更是高达20多起，金额达10万元。不是，我们就是朋友，打个电话也没什么呀。深夜频繁通话，宋林，
你们两个交往啊，比我这个正牌男友还要密切呀！好啊，你们两个混蛋，竟然敢在我的眼皮子底下跟我闺蜜搞在一起！你让我不弄死你！够了！你个疯女人！要不是你今天在这贪得无厌，在婚礼上乱要彩礼啊，我们计划早就成功了。我挑事儿，明明就是他让我给他提高彩礼的，怎么就成我的事儿了？原来今天不是你那个闺蜜挑拨离间，而是琳琳自己想加彩礼。是琳琳自己不想说，却把闺蜜推出来当恶人。平时看起来温温柔柔的，没想到心思这么深。不是宋琳娜，是她嫉妒我嫁的比她好。我嫉妒你？你做梦！宋琳，我今天才看清了你的真面目。我在你的婚礼上给你忙前忙后的帮忙，你倒好啊，你居然敢背刺我！宋琳娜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是我和虎哥先认识的，是你挡了我们的路。要不是因为你要个彩礼都要不明白，害得我们计划失败，你才该死！啊！你从头到尾都在利用我，还敢给我身上泼脏水！你看我不打死你！琳琳，你迷途知返吧！迷途知返？回不去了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告诉大家吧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就是虎哥的。我们两个从一开始就盯上了你顾寒川的公司，只差结婚最后一步了。这个孩子生下来就是你整个公司的继承人，包括高利贷的事情也是我们计划的一部分。本来计划进行的挺顺利的，就差结婚最后一步了。结果因为你办事不力，导致我们的计划失败。顾寒川，这就是你想知道的全部的真相。疯了！你为什么都承认了？瞒不住了，我每天都过着提心吊胆的日子。顾寒川他给我的钱我都给你了呀，可是你呢？你就是想利用我和我肚子里的孩子，去谋取顾寒川的公司，帮你还赌债。疯子，疯子，你他妈真是个疯子！我就是个疯子，这不是你逼我的吗？啊！够了，我才是那个疯子，都被你们两个逼疯了。够了！我早就知道你们交往密切，我还以为一直是我太忙了，没有时间陪你，没想到你们干得真绝呀！好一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吃了雄心豹子胆，竟敢算计到我们顾家头上，还想让我们帮你养儿子，你们不配！宋林、何五虎，你们涉嫌敲诈勒索以及诈骗罪，现在正式对你们逮捕。不是我呀，是宋林他逼我的啊！现在说是我了，当初不是你告诉我的吗？说顾寒川他好骗，让我帮你把他的工资套过来，给他下高利贷的圈套。现在想甩锅，晚了。何五虎除了本次诈骗，还涉嫌了多起的高利贷放贷案件，涉案金额高达数百万，你也有参与其中。宋林，请接受法律审判。警察同志，我要指证，他让我向他顾寒川都要彩礼，还说结婚后跟我一块儿花，跟我没有关系，都是他计划的。好啊，看来你还没有蠢到家，知道早点坦白，争取宽大处理。我把她当闺蜜，没想到她是这样的人，我被她当挡箭牌了。宋琳娜，你
居然敢指证我！我指证你怎么了？你肚子里怀了我男朋友的孩子！我真想把你们碎尸万段！把地上的房产证还有撕毁的现金交给警方，宋丽娜也要为她造出的损失付出代价。是。顾寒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以为……你以为？你早知道这些是我顾家的财产，你还故意损坏，这已经犯下了罪行。你损坏的房产证对应的别墅造价2个亿，你这辈子都还不清。我错了，我不该破坏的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现在知道错了。刚才你们这么做的时候，我可是提醒过你们了。你怎么不好好想一想？现在后悔，也只是害怕如何赔偿而已，并不是真的知道错了。成年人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走。寒川，真是对不住你，是我把琳琳没教好，她怎么会有这么恶毒的心思呢？阿姨，这不怪你，是他们太贪得无厌了。爸，之前和你吵架是我错了。没事儿，吃一堑长一智。你是我儿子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我一直在关注你公司的发展，你经营的很不错。以后啊，你会遇到真正珍惜你的人的。这是5000万，你先拿着花。啊？好好休息1个星期，然后回公司接手业务。可是爸，我还有自己的公司，早晚都得接。你的公司还是你的公司，但是天盛集团以后才是你的主战场。回来以后，咱们好好商量一下，你从事什么岗位？明白爸，我愿意接手公司。顾少先生回归就应该在公司总部就职，这样可以快速上手公司业务，方便以后接手做准备啊。韩川，说说你的想法。我想去公司各个部门，去深入了解我们天盛集团基层内部员工的具体情况，这样才有资格能成为一名合格的管理者。这些年通过我创业发现，很多时候管理层和基层的矛盾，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信息差和管理盲点。如果想要真正的掌握公司现状，就必须要从公司的底层看起。如果只能在办公室里发号施令的话，是无法和广大群众对接的。说得不错，看来这些年你成长不少啊。下基层的事情你可以自己安排，公司日后的发展可就看你了。谢谢爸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看着我现在这么狼狈，你满意了？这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我的选择？我不就是花了你点钱吗？这一点旧情都不顾，3年的感情，你一点都不在乎我。从头到尾只有你没把我的感情放在眼里，你只把我当做你提钱的工具。我今天来是想告诉你，我的公司发展得很好，以后也会更好，还要多谢你给我上了一课。